相爱8年的男朋友宣布跟姐姐订婚那天，我以自杀威胁，说他敢走我就去死。他冷笑，随你便。我消失3年后，他好不容易才在大洋彼岸找到我，却看到我和一个长相肖似他的男模接吻缠绵。他眼眸赤红，拿起枪威胁我跟他回家。我笑得妖艳，亲手解开男模的腰带。你想看活春宫吗？姐夫，孟氏邀请我们一家参加慈善晚宴。此时我和爸妈站在楼下，等姐姐下楼一起前去。爸妈，妹妹，你们看我这一身衣服好看吗？听到姐姐欢快的语调，我眼皮不安地跳了下。等我看到姐姐穿着和我一模一样的礼服时，心里的不安有了解释。姐姐故意装作一副不知情的模样。啊，妹妹，你怎么穿的跟我一样？在我预料之中，妈妈语气不满地对我命令道：去换下来。我皱眉，为什么是我去换？姐姐站在妈妈身边，妹妹从小就喜欢跟我穿一样的衣服，但是今天不行哦。参加孟氏慈善晚宴的都是湘江有头有脸的人物，他们看到我们姐妹穿一样的衣服，还以为我们胡家买不起其他的高定礼服呢。我静静地站在他们面前，听姐姐搬弄是非。一直以来都是姐姐看到我有什么抢不走的，都会让爸妈买来给她，而她会跟圈内好友说都是我这个妹妹学她，那些人就会跟她一起欺负我，嘲笑我这个乡下长大的野蛮丫头。爸爸听姐姐这么一说，脸色阴沉。蝴蝶，我的话你也不听了吗？看你穿这件衣服像什么样，什么都要跟你姐姐争，赶紧给我换掉。姐姐的高定礼服不止这一套，而我也只有这一套高定礼服，还是孟思月送的，因为孟思月许我承诺，今晚宣布和我订婚的消息。我掀开眼眸，嘴角挂着笑意。姐姐，你皮肤黑，不适合穿粉色闪片的衣服，而且妈咪给你买了不同的高定，每一件都比这件漂亮。妈妈是首席设计师，也看出姐姐不适合这件衣服，而我皮肤如高脂般细腻白嫩，这是姐姐做多少医美都无法得来的。妈妈看向姐姐，欣欣啊，妈妈也觉得这件衣服不如我昨天买给你的那件好看。爸爸也想听妈妈的话，也跟着点头。姐姐一口气都没上来，指着我气急败坏，你们没有听出蝴蝶骂我比她黑吗？我可怜兮兮地看向妈妈，妈咪，我也是为了姐姐好。最后姐姐还是换下了礼服。到了宴会现场，胡家小门小户一直没有资格参加这种量级的宴会。一晚上，姐姐和父母游走在富商们身边，他们没有发现那些人只把他们当乐子，当然也没有人搭理我，我也不会自找没趣。我一直在寻找孟思月的身影。宴会进入高潮，孟家老爷子拄着拐棍站在高台之上。我知道老爷子会说什么，心脏好像被注射兴奋剂，手指激动的要颤抖。孟家家大业大，我和孟思月背着所有人交往8年，今天孟思月终于要承认我的存在。从小父母偏心姐姐，姐姐嫉妒我钢琴弹得比她好，叫来一群人将我打了一顿。有一个人在她试一下，拿起砖头狠狠地砸在我的手上，我的手废了。每到阴雨天，疼的就像是回到被废的那天。姐姐没有受到责罚，而我被爷爷接回乡下，一直到成年，爷爷送我去湘江读书，才和他们继续生活在一起。这一件件，孟思月都是知道的。她握住我的手，眼神含着对我的怜惜，说会将我捧在高台，狠狠地将他们踩在脚下。我把一切的希望寄托于孟思月。湘江孟氏太子爷，一位能把人的生死握住的狠人，他只会对我一个人温柔。孟思月站在老爷子身边，他无视我的灼灼目光，眼底带着我摸不透的笑意。直到老爷子宣布孟思月的订婚对象是姐姐时，我脚下一个踉跄，不小心撞翻装有鲍鱼的餐碟，尖锐的瓷片划破我的小腿，我一点都没有感到疼痛，不敢置信地看向孟思月。
孟思月走下高台，路过我的身边时，稍稍停顿。我心中一喜，伸出手要拉住他。思月，孟思月却对身边的服务员说：“这位小姐受伤了，带她下去处理。另外安排其他人来打扫卫生。”是，少爷。孟思月没有给我一个眼神，径直走到已经欢喜到发懵的姐姐身边。小姐，请跟我来。不，我拒绝了服务员的请求，死死地盯着孟思月。我不敢相信孟思月要跟姐姐订婚，其他人也不相信，甚至都在思考湘江什么时候出了个胡家。孟老爷子笑盈盈地对其他人解惑：我们孟家与胡家在思月很小的时候就和欣欣定下婚约，欣欣已经出落得亭亭玉立，思月已到成家立业的年纪，甚至孟老爷子还让人拿出笔墨，为二人写下一首父亲爱的诗词：姻缘千里两情牵，佳偶感恩保驾前，燕婉之求诗咏雪，直科以法普连渊。我不相信孟思月会背叛我，希望这一切都是一场噩梦。宴会结束后，我去到孟思月常住的别墅，我发现密码被换掉后，便抱着衣服坐在门口的台阶。我要等孟思月回来，我要他亲口解释。湘江的天气阴晴不定，霎时间天空下起暴雨，公寓管理员劝我去避雨，我摇头拒绝，我害怕错过孟思月回来。公寓管理员见我被雨水打得浑身湿透，叹了一声气，送我一把黑伞。第二天清晨，孟思月见我狼狈至极地抱着膝盖，心里升起一股无名的怒火。他拽着我输入密码后，将我推倒在沙发上。蝴蝶，你是疯了吗？别告诉我，昨天你在外面守了一夜。我浑身湿透，又累又难受，抿着薄唇，没有回复他。孟思月还想对我发脾气的时候，瞥见我小腿上的伤口发炎，眼里多了一些对我的关心。他拿来药箱，握住我的小腿，这才发现我的体温异常。我哭噎着去拉他的手：“孟思月，你怎么可以不要我了呢？不要我好不好？”我说完这句话后，便晕厥过去。等我再次醒来时，已经是傍晚6点。看到孟思月趴在床边睡着，我的内心开始动摇。本来是很恨他的，可是总觉得我要给他一个解释的机会。突然，刺耳的铃声响起，我下意识地闭上眼睛。孟思月烦躁地啧了一声，拿起手机，看我还在熟睡，便压低声音接电话：“我会尽快跟蝴蝶解释清楚。你也知道，我不想闹成这样。”听到这句话时，我心里升起一阵喜悦。看，孟思月一定是有苦难言的。结果下一秒，孟思月说出的话将我从天堂打入18层地狱。我的妻子一定是胡心，不可能是蝴蝶。我知道我对不起蝴蝶，但事实如此。我以为爷爷选择的是蝴蝶，没想到是胡心。幸好这些年蝴蝶性格温顺，哪怕昨天那一幕都会乖乖地等我一个解释。我涌起的愤怒席卷我的脑海，所有的委屈和不甘让我有毁掉一切的冲动。等孟思月挂断电话后，转过身，发现我红着眼睛瞪着他。孟思月抿了下唇：“蝴蝶，抱歉。”我张了张嘴，发现痛苦到什么话都说不出口。所有的不堪已经摆在我的面前，没有什么有苦难言，只有我无法接受。我几乎近似疯狂地将能摸到的东西全部砸在孟思月身上，直到我拿起床头的花瓶砸在孟思月头上的那一刻，我清醒了。孟思月没有说话，脸色阴沉地看着我说：“疯够了吗？”他无视头上流下的鲜血，拉起我的手放在唇边亲了亲。我说：“娶你姐姐，又没说要跟你分手。”我冷笑：“你说什么？你要让我当三？不知道是我疯了，还是孟思月疯了？孟思月，我跟你在一起不是8天，也不是8个月，是8年啊！8年，你难道对我没有一丝感情吗？我求求你不要作践我呀！”
我不是你们随意挑选的玩具，是活生生的人，你有良心吗？我哭得快要窒息过去，趴在床边干呕的时候，孟思月眼中闪过一丝不耐烦，我会给你所有想要的，你到底还有什么不满足的？如果你有本事，应该让我爷爷选择你呀。可是你没有，胡心有。我看着眼前的爱人，有一瞬间，好像从未认识过他。我像是知道了些什么。你是不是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也跟胡心在一起？孟思月被我的眼神看得没有耐心。这时，我看到手机屏幕亮起一个名字，无期胡心。我好像被一只手扼住脖颈，无法呼吸。他们两个人是什么时候扯到一起的？我竟然什么都不知道。这些时日，对我信息不回复，电话不接通，就连别墅的密码都给换了。在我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已经被孟思月抛弃了。可是，为什么那个人是胡心啊？难道孟思月一开始就知道他只会娶胡心？为什么还要招惹我呢？爸妈说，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东西都是姐姐的，难道这里面也包括我的爱人吗？孟思月接通电话，语气温柔地和对方聊天，对我熟视无睹，对另一个女人呵护恩爱。挂断电话后，孟思月瞥了我一眼，我拿起碎裂的瓷片，对准我纤细的脖颈。孟思月，我告诉你，今天你要是敢去见胡心，我让你这辈子都见不到我。孟思月被我惹恼，蝴蝶，你在威胁我。我眼神决绝地看向他，可是孟思月忽地轻笑一声，随你便。这一刻，我所有的力气被瓦解，手里的瓷片掉在地上，好像就算我真的死了，也只是为了成全他们二人的爱情。没人会知道我和他之间8年的感情。我想了很多话，一句都说不出来。看着昔日的爱人脸庞，在我眼里只有无尽的憎恨。想要说出口的话，最后也只有一句：我们分手吧。我不会做小三。孟思月没有看到我眼底的决绝，一直以为我是在耍小孩性子。是啊，以前我也拿分手要挟过他，他已经习以为常，甚至觉得我没有家人疼爱，只能依靠他。生气了，孟思月坐在床边，伸出手臂拦住我。我别过脸，往旁边挪动，避开他的碰触。这一举动像是惹恼了他。孟思月抓住我的肩膀，将我抵在床头，低头就吻了过来。无论我怎么挣扎，都被死死地牵制住。最后孟思月放开我，下巴抵在我的肩膀，微微喘气。小蝴蝶，乖乖的好不好？不好，我咬着颤抖的嘴唇，将孟思月推开。我从来都不是一个任人摆布的傀儡，不会因为一句我爱你，我就会放下我所有的骄傲。孟思月，我祝你跟姐姐白头偕老，夫妻恩爱两不疑。孟思月眼眸暗了暗，小蝴蝶，非得闹成这样吗？我觉得他很荒唐。不是你突然宣布跟我姐姐订婚，是你出轨，还让我做三。错的不是我，闹的也不是我。孟思月起身，抬起手里的礼衣领，背对着我留下一句：你开心就好，然后打开门离去。我将孟思月送给我的名牌包包和首饰整理了一下，全部按照二手市场价挂在了网上出售。跟了他这么多年，不得不说他出手很大方。光是去年送我的包包和首饰卖了二手也有1000万。离开湘江第一件事，换了手机号，并且将以前的社交平台都申请注销账号。注销微博的时候，看到姐姐发了一张靠在孟思月肩膀的自拍，并配文：天哪，被某人宠成公主的感觉太幸福了吧。我看到这一条微博时，心脏猛地被刺了一下，想了想，还是给他评论一句：你知道为什么童话故事里结尾都只到公主和王子结婚就没了吗？没过多久，胡心回我一句：为什么？我没有再回复他，就是让他猜。胡心给我打来电话，我没有挂断，选择接听。胡心嘲讽我：你以为我不知道你跟孟思月谈恋爱？我眼皮一跳，握紧手机。
胡心继续说，蝴蝶，只要我喜欢的，你不能有；我不喜欢的，我没有的，你也不能有。我默默地听着胡心对我嘲讽，直到听见他那里传来男人的嗤笑声，熟悉的声音。8年里，在我耳畔轻声呢喃述说爱意，我怎么可能会不熟悉？我嘴唇颤抖地开口质问，孟思月在你身边对吗？胡心安静一瞬，应该是要征得孟思月的同意。不一会儿，孟思月接过手机，蝴蝶跟胡心接触过后发现，她并不是嘴里的那样。胡心是一个很好的姑娘，你以后也不要在人背后说坏话，掉价。我尽力压制住哽咽，心里痛到想要呕吐。孟思月的每一个字都像是在往我心里扎针。我带着哭腔问她，明明你以前说我是最好的姑娘，说会带我走，为什么孟思月你要背叛我？哪怕你不爱我了，你提前说一句，我都会为这段感情画上句号。他这样做无异于把我架在火上烤。他可以不爱我，但是不能践踏我。我8年里最爱的人，将我的尊严踩在地上。胡心接过手机，笑得花枝乱颤。是我给思月提的建议。胡心出口的这一刻，我感觉心脏被他狠狠地捏住。胡心觉得不过瘾，继续说，在你发烧39度给孟思月打电话的时候，我就在他床上，靠在他怀里。在你喋喋不休给他发无数条想他的信息，是我陪着他去见客户。蝴蝶，有很多事情你都不知道。我没有继续听下去，挂断电话，选择逃避。空荡的房间只有指针走动的声音。我木然地坐在黑暗里，窗外流露进来的灯光对我来说是一种羞辱。1个月前，我发烧39度，那天不凑巧电梯维修，我住在28楼。我扶着栏杆，一步步地往下走，脚步虚浮，身体沉重，眼前模糊，一层层地走下去，好像遇到了鬼打墙，一直都走不下去。我崴了脚，从楼梯上掉下去，磕到了颈椎。我疼得发不出声音，好像有人扼住了我的脖颈。直到10几分钟后，被下楼的邻居发现，将我送进医院里。我没钱交医院费用，打给孟思月。孟思月说了什么？他说，我的事情我自己做，不要离开他，就像是断手断脚的温丝花一样。我爱得太深了，从小去爱的我，把孟思月给我一点点的爱都当作是天大的赏赐，所以我自我催眠，告诉我自己一定要好好绑住孟思月，我只有他了。胡心这番话，孟思月做的这些事，我突然就开窍了。一直以来我都在期盼有人爱我，不是没有人爱我呀。比如我很爱我自己。离开湘江的3年，我在法国读书，结交很多性格有趣的朋友。我以为要忘掉在湘江受过的屈辱时，朋友看我的手长得漂亮，随口说了一句，蝴蝶，你会弹钢琴吗？那段被尘封已久的回忆被揭开面纱。我脸色不是很好看的摇头，不会。当年我和胡心一起参加青少钢琴比赛，我得了第1名，胡心连第3名都没有得到。宣布比赛结果的时候，胡心抱住妈妈哭得可怜，手指着我说了些什么。我看到爸妈看向我的眼神里充满了愤怒。那时年幼，我以为爸妈不会不爱我，没想到妈妈站在我面前，将我得来的奖杯丢进垃圾桶里。后来胡心将我骗出去，叫来一群附近的混混，他们把我的脑袋摁进泔水桶里，发酵的腐臭未令我丧失嗅觉。胡心就像一个高傲的公主，坐在一边看他们殴打我。最后他让人将我的手打断，还踩在上面碾压。就凭你还想学钢琴？从那之后，爷爷将我带回乡下。他年迈无力，面对爸妈只能嗔怪几句。我问爷爷，我会不会不是他们的孩子呀？爷爷笑了笑，可是爷爷很喜欢小蝴蝶呀。我举起被纱布包裹的手，我以后还能弹钢琴吗？爷爷看着我的手，沉默了。我也没有继续说话。
怕爷爷担心，露出一个微笑。没事，还能拿筷子吃饭，就挺好的。在法国香榭大道，我拿起相机拍摄广场腾飞的摆鸽。前方，小女孩跌坐在地上，我起身走过去抱起女孩，轻轻地拍打她身上的灰尘。等我回过头的时候，看到放在长椅的背包被一个黑人男子拿走，对方还与我对视，眼里皆是挑衅。女孩父母匆匆赶来，对我道谢后，又顺着我的目光看向那个黑人。女孩母亲道谢，还邀请我去他们家里吃饭，因为他们认出我是中国人，而他们也是。我礼貌拒绝后，失魂落魄地走在大街上。大概是下午1点钟，少年穿着黑色风衣，喘着气，将包递给我。我有些惊讶，这少年坐在我身边，我找你很久，都要累死了。诺，这个包是你的吧？我见里面有一张照片，和你长得很像。我点点头，检查了一下包，里面只少了一些现金。我都没想到这个包会回到我手里。少年发出爽朗的笑声。贝斯是我朋友，我看到里面的照片，就让他把现金拿走，包和身份证件还给你。大家都是中国人，中国人不为难中国人。我嘴角抽搐，你是会比喻的。少年有些委屈，你不请我喝点东西吗？我找你好久啊，姐姐。我抬起头，看到少年那张酷似孟思月的脸时，脸上的表情僵硬住，直到看得少年红了脸，我才欣欣然收回目光。那你跟我回家吧。少年啊了一声。我解释道，我没有现金。就这样，我带着一个少年版的孟思月，回到了我在法国的出租屋内，给他倒了一杯国内的金边玫瑰花茶，又去屋内凑齐一些现金。少年看到我递给他的钱，郁闷不解，姐姐，你该不会是把我当作不干正经工作的男人了吧？我瞬间明白少年的意思，脸红得要命。你在想什么？我这是在感谢你把我的包送回来而已。少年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容。不过，姐姐要是想包养我，也不是不行。啊，那包养你多少钱？我话一出，少年和我皆是一愣。我还没有开口，少年摸了摸鼻尖，2000欧元。我没有说话。少年有些着急，又黑又亮的眼睛里只有我一个人。1000欧元，不能再少了。我坐在他对面，直勾勾地看着他。少年不安地摸着虎口，眼睫轻颤，脆弱的好像瓷娃娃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陈家乐。家乐，你很缺钱吗？陈家乐抿了抿唇，点头。姐姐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我看着他那张酷似孟思月的脸，心中扬起一抹不堪的想法。我可以包养你，但是你不可以做违法的事。那个叫贝斯的朋友还是断了吧。陈家乐点头，我都听姐姐的。看着他那么乖，我站起身走到他面前，双手搭在他的肩膀上，对上他无辜又清纯的眸子，俯下身时，少年微微眯起眼睛，里面有些许的迷离。我将他头发上的羽毛摘掉。你头发上有东西。陈家乐脸红得像煮熟的螃蟹，又羞又恼地瞪了我一眼。就这样，我花了1000欧元，在浪漫的法国包养了一位像狼一样的少年。这些钱都是把孟思月送给我的东西卖掉的来的，也得谢谢孟思月。如果不是他，我还得不到这辈子都花不完的钱。1个月后，听朋友说湘江孟家太子爷结婚的消息时，我注册了微博号，找到胡鑫的微博。我就像是一个小偷，偷偷地看着被宠爱的胡鑫，在湘江过着纸醉金迷的生活。媒体说胡鑫是天之骄女，钢琴弹得好，父母疼爱，还有一个优秀的丈夫。所有人都在羡慕胡鑫，我也羡慕啊，我好羡慕啊。我眼眶酸涩，突然觉得胡鑫是受人宠爱的家猫，我是无人问津的流浪猫。我喝得酩酊大醉，坐在台阶上，望着夜色浓重的长桥。陈家乐抱起我，靠在他怀里，嗅着少年身上的清宁味儿。姐姐，我来带你回家。第2天，我头疼欲裂，身上的被子滑掉，
看到不着一物的自己。我瞳孔地震，又看到睡在床边的陈家乐。陈家乐被我惊醒，看到我捂住胸口的模样，别过脸，是你自己脱的，跟我没有关系，我也没有看到。他又补了一句，我都不知道你什么时候脱光的。你没有碰我。陈家乐有些着急，虽然我喜欢姐姐，但是没有经过姐姐同意，那件事不能做。他话一出，我不小心咬到舌头。姐姐怎么了？陈家乐跪在床边，捧着我的脸，这个姿势有些暧昧，我拉着他的衣领吻了上去。我太难过了，一时情绪上头，把陈家乐摁在床上，咬着唇去撕扯他的衣服。看着他这张与孟思月相似的脸，心里涌起一股愤怒，将这些年的委屈统统发泄在陈家乐的身上。陈家乐握住我的手，他被吓到了。姐姐，我低头又亲了下去。陈家乐眼角嫣红，像是没有经历的白纸。我以唇为红墨，在他身上留下一朵朵娇艳的梅花。他动情了，刚开始会带着哭腔求我轻点，说他好痛，直到后来尝试到滋味，一遍又一遍，二人的汗水交叠融合。天界亮起一抹辉光，我昏沉沉地睡去。翌日，我醒来的时候，陈家乐已经不在，床铺的潮湿闷热，以及室内浓郁的糜烂的气味，我还不算喝断片，记得残留不多的记忆和身上被碾压一样的疼痛。我扶着额头叹息。我拿起手机，看到好友给我发来一条信息：蝴蝶，胡鑫出车祸了。我心里有一丝快意，甚至还想要看更多的细节。朋友将国内的媒体视频发给我，原来是胡鑫驾驶车辆刹车失灵，撞进了路边的绿化带里，目前脱离生命危险，但还是听现场的媒体叙述。胡鑫被人拉出驾驶舱的时候，双手的10根手指已经不见。房门被人推开，陈家乐满脸幸福地将最好的早餐放在床头柜上，他那双狗狗眼里盛满爱意地看着我。姐姐，吃早饭了。我看着陈家乐，伸出手摸着他的脸，他太可爱了，想捏死。我喝了一口温热的牛奶，瞥见陈家乐的脖颈上都是斑驳的痕迹，脸上一热，记得昨天陈家乐哭着说痛。家乐，还疼吗？陈家乐讷讷地了一声。我伸出手探进他的裤腰往下，陈家乐表情痛苦地恳求我：姐姐，会坏掉的，好吧？我也没有那个意思。真的很疼吗？陈家乐耳朵都红了。刚开始的时候会疼，后来就舒服了。他越说声音越小。看着陈家乐，我内心的一些创伤在不知不觉间被愈合。每个月15号是我给陈家乐钱的时候，这天他要我陪他去看电影，是一部艺术爱情片。电影结束后，陈家乐塞给我一张银行卡，少年羞红脸庞，眼睛里是含着浩瀚星空的赤诚。我虽然没有你那么有钱，但是姐姐放心，我会扛起这个家的重任。我想要对他说，你那个前夫哥给我的钱，够咱俩吃香喝辣2辈子了，不需要努力也没关系。我觉得陈家乐不适合做生意，本来是一笔不太赚钱的买卖，现在把自己给搭了进去，还要倒贴钱给我。不过陈家乐给我的钱，我一笔也没有花出去。新年马上就要来了，国内的朋友一直给我投放关于孟思月和胡鑫的卦。胡鑫自从车祸后，公开场合里看向孟思月的眼神藏着浓重的恨意。朋友感叹道：胡鑫也是命大，又是车祸，又是走路被车撞，要不是有愤怒的股民拿刀刺伤他，这家伙啥事都没有。我翻了个白眼，命贱吧，命够贱了，活得长。朋友说孟思月现在不是孟氏集团太子爷了。我挑一下眉，怎么被踹下去了？朋友撇了下嘴，你嘴巴怎么这么毒啊？人家孟思月现在是孟氏集团的掌舵者。我哦了一声。朋友察觉出我对他们2人不太友好，我怎么觉得你和这俩人有仇呢？他没猜错，
我和胡鑫还有孟思月是真的有血海深仇，我恨不得将俩人杀了，一个填南海，一个填北海，让二人死了也不能在一起。陈家乐端起一杯牛奶放在床边，然后星星眼地看着我，我忍住不去看他。姐姐，不行，对不起妈，昨天姐姐太诱人了，我没把持住，今天我就做一次，好不好吗？他撒娇惹得我头皮发麻。我翻了个白眼，你昨天也说一次，结果呢？一上来推也推不开。陈家乐瘪着嘴，像受了气的小媳妇，一脸委屈地躺在一边。国内新年那天，我和陈家乐订了机票，准备去夏威夷庆祝新年。刚到酒店，我朋友对我说：靠，胡鑫这个命大的，坐直升飞机出事都没死。我也有点无语，他怎么这么命大呀？我朋友说，不过呀，他活着还不如死了呢。现在截肢截到了大腿根部，这辈子都需要人伺候。我没有说话。朋友还跟我说，根据小道消息，胡鑫受到的这些痛苦都是来源于他是孟思月妻子的名头。孟家人多势众，很多人都不服气孟思月，这些年暗地里一直在给孟思月使绊子。孟思月身边的保镖里3层外3层，就胡鑫身边没有一个像样的保镖。我冷笑，这也是胡鑫自己选择的。当年他跟孟思月在一起，恨得秀的全世界的人都知道。现在好了，大家都知道他婚后过的是什么样的生活。陈家乐只穿了一条清凉泳裤，站在海岸边上对我挥手。我拿起桌上的防晒霜，舔了下嘴唇，目光落在陈家乐被晒得小麦色的腹肌上。来，我给你擦防晒霜。我涂抹防晒霜的手越来越不着调。陈家乐喘着气，紧紧地拽住我乱动的手。我直接坐在他大腿上，低头亲吻。傍晚，陈家乐穿着整齐，要带我去吃5星级法餐。烛光晚餐上，陈家乐向我求婚，我含着泪水答应了。陈家乐也在晚餐上告诉我，他不是无父无母的孩子，只是他们父母都是国内研究人员，一门心思投入到研究上面，所以陈家乐被他小姨带着。他小姨跟人恋爱，把他给忘记了。陈家乐提及他的家人，眼里皆是我没有的柔情。姐姐，你还没有跟我说过你家人呢。我抿了一口红酒，等我回国带你见见我的爷爷，他是唯一一个对我好的人。进门的那一刻，我感觉一股森冷的气息，就像是一条黏腻的蛇攀岩到我全身，身后贴上炙热的身躯。陈家乐对我耳朵吹气，我好难受啊。我捧着陈家乐的脸吻了上去。那人像是不想看到我和陈家乐现场表演，直接让人打开了灯。强烈的亮光让我和陈家乐眯起眼睛。等陈家乐看到房间里站着几个男人，眼里闪过一丝惊恐，不忘将我护在身后。你们是谁？我握住陈家乐的手，看向脸色难看的孟思月。陈家乐也看到了孟思月的脸，不过孟思月没有吃惊，应该早就知道陈家乐的存在。孟思月朝我走来，小蝴蝶，我来带你回家了。我看到他手里的枪，笑着挡在陈家乐身前。姐夫，是不是我姐死了？你带我回家参加葬礼呀？孟思月表情很难看。陈家乐松了口气，原来他是你姐夫啊，吓死我了。我还以为是来抢钱的土匪，我忍俊不禁。孟思月狠狠地磨了下后槽牙，你玩了3年，也该玩够了吧？他一个小模特，我轻轻松松就能封杀他。小蝴蝶那么聪明，应该知道选择谁。我点头，顺着他话说，从来没有2个选择，陈家乐是我唯一的选择。贞操是男人珍贵的嫁妆，家乐跟我的时候，他还是个大男孩。我作为一个有担当的女人，要对家乐负责的。而且姐夫，你现在跟我姐好好的，是合法夫妻，重婚罪犯法。孟思月被我一脸认真给吓到了，她不敢相信我会爱上其他男人。你是认真的？你真的不要我选择他？我点头。
陈家乐有些吃味地握住我的手，像是要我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这个男人和他长得那么像。孟思月眼眶红了一圈，十分受伤地看着我。我看到他垂下的双手颤抖。我带着陈家乐坐在沙发上，我坐在陈家乐的大腿上，低头亲了亲陈家乐的唇。孟思月眼眸赤红，拿起枪威胁我，我就当你是一时兴起，我不会在意你跟他都做过什么。我对你警告一声，只要你跟我回去，我既往不咎，要不然胡家和他我都不会放过。我笑得妖艳，亲手解开陈家乐的腰带。你想看活春宫吗，姐夫？还有，我巴不得你把胡家搞得家离子散呢。不过你敢搞陈家乐，我就敢和你鱼死网破后去陪家乐。我手下动作不减。孟思月被这一幕刺激得快要发疯，他的秘书也看不下去，上前命人拦住他，并且对我说，胡小姐，你跟我们总裁之间有些误会，我相信只要双方都说开后，一切都会好的。我翻了个白眼，你们是不是听不懂人话呀？我早就不在意孟思月爱跟谁在一起就在一起，我只爱陈家乐。陈家乐听到我的话，唇角的笑意没有消失过，抱住我的腰，将脸贴在我的怀里。姐姐，你好帅，我好爱。秘书叹了声气，将快要发疯的孟思月给带走。一群人都离开后，陈家乐板正我的身体，埋下头，我咬着唇，扬起脖颈。陈家乐嘴里一出一句，你是不是要跟我解释一下？我摁着他的脑袋，以前的事都过去了，我现在整个人都是你的。我跟他长得不，我遇见你的时候就已经不爱他了，我爱的是你呀，宝贝。爷爷的身体不好，已经到了弥留之际。我连夜买了机票，带着陈家乐赶回国内。推开病房门，里面已经站着我爸妈，还有躺在病床上的爷爷。妈妈握住我的手，妈咪好想你呀。我抽出手，有什么话出去聊，安全通道内。我妈那么心高气傲的人跪下求我，你从小就很懂事，这次妈求求你，救救你姐姐吧。我疑惑，她想要什么都得到了，求我干嘛？我妈说，孟思月不是良人，原来她不要你，要你姐，是让你姐做你的替罪羊。现在孟思月得到孟家，没有人再能伤害你了，所以她想要跟你姐离婚。我垂眸，离就离呗，孟思月会赔给你们不少钱。我妈不可思议地看着我，你怎么这么冷血？那可是你亲姐姐啊。亲姐姐？我觉得很可笑。当初孟思月和我恋爱8年，我不相信你们没有一个人知道。当年我得了钢琴比赛冠军，我姐叫一群人将我打了一顿，还把我的手砸了，毁掉我一辈子的梦想。怎么，我姐失去了只有她的爱情，而我呢？我失去了梦想，失去了家里人的疼爱。她不是很想嫁给孟思月吗？现在不已经嫁了，有什么不满足的？我咬牙切齿说完这些话，我妈不可思议地看着我，你怎么这么冷血呀？我怎么生下你这么个玩意？说罢，她还想动手打我。我直接握住她的手腕，将她整个人甩到一边。我已经不是那个被人欺负的小孩了。还有，我很不明白，我能救姐姐什么？我妈低下头说，孟思月说了，只要你愿意跟他在一起，他就不跟你姐离婚。我听完后觉得很荒唐。你是让我去做孟思月的小老婆是吧？真恶心啊！你们回到病房里，我姐和孟思月站在爷爷病床旁边，陈家乐坐在椅子上，跟爷爷有说有笑。爷爷不看那两人一眼。孟思月见我进来后，眼睛没从我身上移开过。胡鑫看我的眼神犹如蛇蝎。哎呦，自己在国外逍遥自在，现在还装什么大孝子？爷爷咳嗽一声，蝴蝶是去国外读书，你呢？你嫁在了本地，也没见你对我孝顺。胡鑫被噎住了。我妈也走了进来，看到里面的人齐全了，一下子就跪在我面前。爷爷被他气得直咳嗽，你这是在干嘛？我妈恬不知耻地看着我，只要你不同意我的请求，我就让全医院的人都知道，我生了一个只顾着自己享福，
不顾着亲情的不孝女，我被他的无耻给惊到了。他是拿捏着，我不敢将这些事告诉爷爷，怕气到爷爷，所以他来逼我的。爷爷被他气得进了手术室。陈家乐搂着我，我妈在我面前喋喋不休地骂我。陈家乐红了眼，你是当人母亲的，狗都知道护崽，你呢？你是怎么对蝴蝶的？我妈被气的手指着我，你就找了一个这样骂你妈的，对吧？爷爷没有抢救过来。知道消息后，我差点晕厥过去。我妈还在骂我，说爷爷的死都怪我。陈家乐跟他争执不休，啪！我抬起手，狠狠地打了他一巴掌。我妈不可思议地看着我，你敢打我？好，你想快活，我偏不让你快活。我咬着牙，我不仅要打你，我还想要杀了你。你最好别在我面前出现，哪怕我进监狱，我都要把你杀了。你不算我妈。隔天，我朋友说我火了，我妈和我姐直播控诉我欺负她和残疾的姐姐，还放出我在医院打她的画面。我姐也哭得可怜，说她和孟思月青梅竹马，是我插足二人的感情。一时间，网友听信二人的话，恨不得将我碎尸万段。还没等我收集好证据，就看到孟氏集团放出安全通道里的画面。我妈跪下求我嫁给姐夫做小，就为了护住姐姐的地位，还放出姐姐和我妈的电话，说拿着我爷爷的性命逼我，我不敢不从。网友知道所有的真相后，又将矛头对准了他们。后来我姐跟孟思月鱼死网破，将孟思月骗她的事，插足我和孟思月恋情的事都说了出来。孟氏集团成了国内的笑话。听说他们内部商议，一致认为孟思月不堪大任，把她分配到了非洲的分公司，无异于在架空她的权力。她当年为了权力不择手段，现在落得个这种地步。胡鑫起诉跟她离婚，分走了她一大半的家产。不过胡鑫落得终身残疾，也好不到哪里去。孟思月被分到非洲后，一下子丧失了所有的斗志力，爱情没有，权力没有，没过几年，死在了非洲小部落之间的争斗里。听说是被他们抬回去，活生生的架在木桩上烤着吃了。这件事闹得很大，国内沸沸扬扬，说什么也不敢去非洲了。而我和陈家乐见了他的爸妈，只不过陈家乐年纪要小，才20岁，领证也需要再过1年。等他年纪一到，就拉着我去领证。陈家乐拿着红本本，笑得眼睛都看不见了，恨不得晚上睡觉都要抱着红本本。我实在受不了，将他手里的本子丢掉。先干正事。陈家乐握住我的腰，笑得迷人。对，先干正事。几年后，在陈家乐勤劳的耕耘下，我生下一个女儿，取名叫陈月。她是我和陈家乐的月亮。我拿着孟思月的钱砸在陈家乐的身上，而我的少年成为了世界模特界冉冉新生的太阳。